你好，我的名字是白泽怡，我五岁。Hi, my name is Belly. I am 5 years old. 今天我要唱一首歌，我自己编的。我编的两个歌，是我很想你跟花。先我要唱我很想你，我很想你，你在哪里？我要找到你，你搬到哪里？我很想你，你在哪里？太棒了，太棒了，我太喜欢听了。现在我要听唱第二条歌了，是花花。好。花花到处都是，你在哪里？粉红色的花花，吹来吹去，有紫色、粉红色、橘红色。太棒了，宝贝，爱你。